跟我的脸都删了，而且还有点村，就你知道整个山村的脸上真的是很难受。哇，年轻了十岁有没有？我又年轻了三岁有没有？哇，回笼了有没有？擦擦脸。哎呀，不会显得头发有点少吧？以前啊，我根本就不护肤的，现在就觉得，毕竟靠脸吃饭，靠脸吃饭，还得拍拍水啊。高保养，该保养还得保养，你不能光靠颜值，光靠这底子在这撑着，是能撑住，早晚有一天撑不住了，活得太细了，真是一个精致的包。